哟，又一个没收到圣诞卡片的可怜家伙。叮叮当，铃儿响叮。作为酷男，牺牲很大。放心吧，貂蝉，我的心还是属于你的。和小蝉的自拍就是在这种时候秀的。看你孤单寂寞冷，就勉强陪你过个节。 嗯，这棵圣诞树很趁手，哈哈哈哈哈！圣诞快乐！为什么一个人？喂，对面的电灯泡，你们就羡慕嫉妒恨吧。